更了解主你所要教导我们的事及主你对我们的爱。主啊，求你赐给我们智慧，让我们在共读时能更专心，也能更多的理解及吸收。让我们在传扬主的福音的时候，更能将主的爱传扬给还未认识主的人。我们再一次献上感谢。我们这样祈求祷告，是奉靠主耶稣的名求，阿们。好，谢谢。我们今天要读的是历代志下的第5章到第6章。那在我们昨天读到的是所罗门王建造圣殿的内部的设备，包括用铜所制造的，还有用金所制造的。而铜所制造的象征的我们的罪，就是要洗净洗涤，要献上，要烧毁。而金呢，代表是我们的新的生命，就是要能够成圣，要能够使上帝得荣耀，能够显出上帝的同在。而今天我们要继续看到是从第5章看到所罗门王建造圣殿之后的完工完工之后的情形。那同样经文呢也记载在列王记上的第8章。所以在今天当中我们看到圣殿完工，而所罗门王迎接约柜进入全新的圣殿，而这圣殿是由他的父亲大卫所预备已久，从期待的时刻终于来见证。而第5章的11到14节就看见在圣殿当中的敬拜，还有呢献上对上帝的赞美称谢，而上帝的殿充满了云彩，而耶和华的荣光，神的荣光就充满这圣殿。而后面接着第6章开始，就是所罗门王先向百姓来宣讲，宣讲完之后呢，就向上帝来祷告。而到祷告完之后，到第7章就会看见上帝在所罗门的祷告之后，不但在所罗门的祷告当中来回应，并且呢还用烈火来降下，来悦纳所罗门所献上的一切的奉献。所以在这几章当中呢，是一个充满上帝同在的经节。那我们一起来读今天的经文我们请义军来带我们来读第5章，我们从第1节先来读到第10节。好，所罗门王完成圣殿的一切工程，就把他父亲大卫献给上主的金子和银子和其他器物都放在圣殿的库房里。为了要从锡安的大卫城把上主的约柜运进圣殿，所罗门召集了以色列的长老们和各宗族的族长们到耶路撒冷。他们就在7月，就是祝棚节的时候，聚集到王那里。当所有的以色列长老们到齐的时候，利未人就把约柜抬起来，祭司和利未人也把约柜、圣幕和一切用具搬到圣殿。所罗门王和全体以色列人民聚集在约柜前，献上牛羊做牲祭，数目多得无法计算。于是祭司们把上主的约柜运进圣殿，安放在圣所2个基路伯的下面。基路伯伸开的翅膀遮住了约柜和抬约柜的杠子。杠子很长，站在至圣所前方的人才能看到杠子的2端，从其他方向就看不到。约柜里面只放着2块石板，没有其他东西。这2块石板是以色列人民从埃及出来，上主与他们立约时，摩西在何烈山把他们放在约柜里的。好，谢谢。那从2到10节这里呢，有讲到这段经文是出自于列王记上的第8章1到9节。那列王记上的第8章也是讲到一样的事情。那列王记提到是以他念月，就是犹太历的第7月，那就是我们西历的9月，就是犹太人的新年，也就是从这个吹角节开始，一直到祝棚节的时候。而他们这里面讲到了这个约柜里面也是有
如何用这个把约柜运到圣殿当中啊。但是在列王记在列王记和历代志都提到说，这个祭司在抬约柜的时候，他们是要用杠子，而不是像非利士人之前大卫第一次迎接约柜是用牛车，而是要用祭司来扛抬。而且这次所罗门呢，还把这个杠子加长。所以只有站在至圣所正前方的人才能够看得到杠子的两端哦，其他方向看不到。那这一段经文要表达呢，就是在犹太人的新年，所罗门建造圣殿呢，花了7年到7年半的时间，但是完工之后呢，并没有马上立即而是等待这个犹太人的新年的开始，而来迎接约柜。那在这段当中，约柜被扛抬进来，并且除了约柜，还有所有约柜当中圣幕，还有一切的用具都搬到圣殿。那这个圣幕呢，就是指的是基遍的圣幕，这个会幕是在北边的基遍，而所罗门建造圣殿是在耶路撒冷。而所罗门王和全体以色列人聚集，献上的牛羊牲祭多到无法计算。所以这已经是一个大场面，也是为什么昨天看到有这么大的铜坛铜海，然后有这一些，就是为了要为上帝来献上丰盛的祭物，来做处理。而这个约柜圣殿最重要的核心，就是在约柜。所以今天这一段第2节到第10节当中，讲到了提到了好几次约柜啊。那昨天我们看到了第1节，其实第1节当中呢，所罗门有把他父亲大卫献给上主的金子、银子，还有其他器物放在圣殿的库房。所以我们昨天有看到圣殿后面有库房。大卫这些器物呢，我们可以从撒母耳记下第8章，撒母耳记下第8章讲到大卫和其他的国家征战。而征战得胜，大卫把这些礼物连同从其他国家掠来的金银，征服了以东、摩押、亚门、非利士、亚玛利，还有索巴王、哈大底谢，都献给上主作为敬拜之用。所以这是大卫他所预备的，所罗门在这边就将它分别来献上，并且呢多出来的也在圣殿的库房当中。但是呢，这个约柜进入圣殿，那其实我们可以去追寻约柜它离开了跟会幕分开在什么时候呢？在撒母耳记上的第4章讲到以利还在当这个士师的时候，这个上帝的约柜就被非利士人掳去以利的2个儿子和菲尼哈也都被杀。所以约柜被掳呢，是在撒母耳还没有当士师，就是以利还活着的时候。而撒母耳当士师呢，前后呢将近80年，他担任他服侍的时间很长，而他担任了士师的之前呢，约柜就被掳走离开了会幕。而后来经过了扫罗的40年，又经过了大卫的40年半，到所罗门大概的做王的第7年到第8年当中呢，对，前面他4年之后才建圣殿，又加上了7年建圣殿的时间，所以在做完的13年之后，这个约柜才跟圣殿合体，所以会幕约柜终于又合体。所以这当中大概多长呢？约柜被掳到现在所罗门献圣殿，这当中超过140年了。就是上帝的约柜离开上帝的会幕已经140年，犹太人曾经被掳，不是曾经，后来被掳70年，但是上帝的约柜被掳呢，超过了140年了。而现在在今天这段经文当中，是一个见证历史的时刻，就是这个被掳的约柜回到了跟这个会幕也是所罗门新建的圣殿一起接下来就是他们在这个令人感动的时刻所献上的颂赞的诗歌。再请义军带我们来读第11节到14节。所有的祭司，不管属哪一组，都洁净自己，全部到齐。所有负责音乐的利未人亚萨、希曼、耶杜顿和他们的族人都穿上麻纱衣服。利未人在靠近祭坛东边站着，手拿着桡拔和竖琴，有120名吹号的祭司跟他们站在一起。
当歌手颂赞上主的时候，号筒、喇叭和其他乐器一起伴奏，非常和谐。他们唱着颂赞上主，因为他至善，他的慈爱永远长存。那时，云彩充满圣殿，闪耀着上主的光辉，以至于祭司无法继续主持礼拜。好，谢谢。那在这个迎接圣约柜的大场面呢，好，其实就像是当初这个大卫在迎接这个约柜进入耶路撒冷的时候，好，那大卫他把整个敬拜的这个音乐呢加强升级，然后呢用乐器、用诗歌、用各样的诗弦的乐器来颂赞。而所罗门呢，继续延续他父亲大卫，同时也重用利未人以及大卫所训练出来这些利未人的诗班的班长。好，那亚萨、希曼、耶杜顿，那我们之前也有提到，在历代志上的第16章的地方，好，有提到，而他们都穿上服饰的麻纱的衣服，那并且呢，靠近祭坛的东边，好，来站着，手拿着劳拔竖琴，那有吹号的就120名的祭司啊。然后他们的诗歌乐器一起伴奏，非常和谐哦。好，所以这个诗歌都是训练过，都是安排过，所以可以说是复制贴上大卫时代的场面。只是在所罗门的带领之下呢，这个场面呢，更加的浩大。而他们唱的诗呢，耶和华本为善，他的慈爱永远长存，是来自于诗篇136篇。诗篇136篇感恩的诗歌，那这他的慈爱永远长存，每讲一句话就是他的慈爱永远长存，每讲一句就是他的慈爱永远长存。而且这个诗篇当中呢，在记载了他们怎么样出埃及，怎么样过红海，怎么样在迦南地，怎么样胜过了迦南的这些七族，怎样进入到流奶与蜜之地，甚至他们曾经遭遇了失败，但是呢，上帝的慈爱永远长存。所以诗篇136篇就是在回溯，也是所罗门在这个场合当中，要说的以色列人民知道，今天的约柜在百姓的面前出现，并不是从天而降，而是因为过去先人这些的人他们所走过的路，所留下的血和汗，而这些所才能够有今天上帝的荣耀同在。而在最后一节第5章的最后一节讲到上帝的云彩充满圣殿，闪耀上主的光辉，以至于祭司无法继续主持礼拜。这个荣光，上帝的荣光，或是上帝的荣耀，英文是这个这个 glory 呢，在这个希伯来文是 Shekinah， 它的原文的意思呢，除了讲荣耀，也讲的是一种重量。所以这个当上帝的荣光出现的时候，好像有重量压下来，以至于呢，祭司都无法站立啊。和本是翻无法站立公职，就是他们站不住，上帝的荣光好像压下来，他们无法站立。而这样的记载呢，我们可以回到这个那时候摩西的时代，出埃及，他们在西乃山下颁布律法，后来金牛世界又再次重申律法，然后他们就开始搭建会幕。到出埃及记最后一章40章圣幕搭起来之后呢，也是在正月初一，那是这个犹太历的2月，那但是呢，今天是这个犹太历的7月，但是在这个会幕搭起来之后呢，云彩笼罩圣幕，上主的荣耀充满了圣幕。摩西不能进入圣幕，因为云彩停在圣幕上，上主的荣耀充满幕内。每逢云彩从圣幕升上去，以色列人就拔营上路。云彩一停住，他们就安营不动。在他们全部的旅程中，白天看见上主的云彩在圣幕上，夜间看见云中有火燃烧着。所以说白天有云柱，晚上有火柱，而在会幕当中有上帝的荣耀，还有讲到云彩同在。所以在这样的场景当中，让我们看到在所罗门的献殿的这个礼拜当中，献堂当中上帝的荣耀借着云彩亲自来到，而且让这些祭司都无法站立无法站立怎么办？可能呢就是要跪下去或趴下去因为上帝的荣耀太强烈。那这段的上帝的荣耀显现呢，在历代志下会再出现一次，就是我们读到第7章的时候，会再看到上帝的荣耀又再次显现。所以
等于是这个场景好，在宣告的就是所罗门所建造的圣殿是一个合法的圣殿，是一个合神心意的圣殿，是一个按照上帝的心意，按照上帝的程序，而它的意义或是象征性就等同于摩西在西乃旷野当中所搭建起来的会幕啊。好，那我们再还有读2节，我们再进一军带我们来读第6章的1、2节。那时所罗门祷告说：上主啊，你决定要住在浓密的黑云里，我已为你建造了一座庄严的殿宇，作为你永远居住的场所。那这一段呢，其实就是开始所罗门要做祷告，但是要做祷告以前呢，他先对人民和现代这本翻成训词啊，就是有一个像一个一个劝诫劝勉的话。而这个所罗门的开头呢，是对神说的，说神啊，上主啊，你决定要住在浓密的黑云啊。在出埃及记当中，这里我们要看第20章要颁布十诫的时候呢，那时候是上帝在西乃的山上有这个黑云，有这个雷轰，有闪电，有角声啊，所以甚至山也在震动，也在冒烟，所以这些的百姓非常的害怕。而所罗门描绘说，过去上帝是要住在浓密的黑云当中，不是上帝他喜欢自闭或上帝喜欢躲起来，而是上帝他如果显现，他的荣耀显现，这些有罪的人就没有人有办法站立在上帝的面前，连这些祭司他们都是穿着服饰的衣服分别为圣，他们已经被分别为圣好几代了。可是当上帝的荣耀一显现，他们甚至也站立不住，因为若非圣洁，没有人能见主的面。所以上帝本来是住在浓密的黑云，以免他显现，人就死在罪中，罪人就死在上帝的面前。但是所罗门建造这圣殿呢，就是让人有机会可以来亲近，所以建造一座庄严的殿宇，或是雄伟的殿宇，作为上帝永远居住的场所。那这句话的翻译呢，应该他的意思不是说要把上帝就让上帝永远住在这里，因为我们知道后来这个圣殿呢，其实只有300多年之后，这个圣殿所罗门的圣殿就被拆掉，就毁坏了。反倒是所罗门他的祷告比这个圣殿还要长久。而在读历代志下的第2章，所罗门一开始他的祷告，他就跟神说，上帝就不住在人手所造的殿，没有人能够为他居住，连天和天上的天都容纳不下神，更何况有谁能够为上帝建造殿宇呢？而所罗门是谁呢？他没有办法为神建造殿宇，他只能够在神的面前烧香啊。不过到第6章圣殿完工之后，所罗门还是做这样的宣告，这是一个神的居所，而神要永远在这个地方，并不是要把神关在这里，而是期待神能够永远在这圣殿与人同在，而人也能够在神的面前做合神心意的事情，来讨上帝的喜悦。好，那今天这一段从第5章到第6章的经文当中，我们看见上帝的家，上帝的约柜曾经被掳超过140年，在这140年当中，人民虽然在各样的环境当中，有撒母耳的带领，然后有扫罗王的带领，有大卫王的带领，还有所罗门王的带领，但是呢，这一切都是上帝所挑选的人，而这个约柜呢，象征就是我们要把我们的敬拜，不是只有在人的身上，而是要对准神，在上帝的身上，透过约柜象征上帝的同在。而第二个让我们看到，就是这些的敬拜呢，是充满了和谐，是同心合一的敬拜，大家都是一心一意的想要迎接约柜。在这个时期当中呢，没有人想要做其他事情，圣经也没有讲到任何其他比这更重要的事情，所以大家都是一心一意的敬拜上帝。而当人全心全意、尽心尽性、尽意尽力爱神的时候，上帝他本为善，他的慈爱是永远长存，不论在各样的环境当中，就如同诗篇136篇所说的，不论是各样的旷野，或是红海，或是在埃及，但是上帝的慈爱是永远长存。而圣殿也在告诉我们，上帝的慈爱永远长存，而圣殿最重要就是里面的约柜。所以上帝的荣耀，上帝的同在，让我们罪人可以能够来亲近神，
所以今天我们也不用到耶路撒冷的圣殿，而是我们借着心灵和诚实，就是借着圣灵和真理，就能够来敬拜上帝。所以也不是在撒玛利亚人的基利心山，或是犹太人的耶路撒冷，而是借着圣灵，借着真理，我们都能够来敬拜上帝。而这个敬拜上帝的核心就是认识神，借着耶稣我们能够更加的亲近神。好，我们今天就分享到这边，让我们一起来祷告。慈爱的阿爸父神，我们向你献上感谢，借着所罗门他圣殿的完工，他迎接约柜进入新圣殿这样的场景，让我们知道上帝你的荣耀并不是住在人手所造的殿中，而是上帝的荣耀愿意彰显在一群同心合意敬拜上主的人的当中。当我们同心合意敬拜你，同心合意的祷告，同心合意的寻求你的时候，我们就知道上帝你必定向你所爱的子民百姓来彰显你自己。愿你的国降临，愿你的旨意也行在这地，如同行在天上。让我们能够看见你的荣耀，看见知道是上主你在掌权，你在带领我们人生每一个时段，每一个时刻。因为耶和华本为善，你的慈爱是永远长存。我们献上感谢祷告祈求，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们。谢谢大家，祝大家平安。多谢牧师，谢谢牧师拜拜。谢谢牧师谢谢牧师。